老八冰美式裸开妆，网吧跳伞小烟熏，这两个完全不同的妆是我用同一个眼影盘画出来的，上下方呢有不同妆用的需求。今天我就用 Urban Decay 这一个新品新兴眼影盘，教你十分钟搞定两个眼妆。他家是不是有高人指点，终于开窍做全质地眼影盘？三颗牛栏同款爆闪眼影，两颗超实用的哑光打底，以及一颗半哑光加闪片质地。尤其中间这一颗冷牛栏啊，是新兴盘的限定，是你在外面花钱买都买不到的清冷版牛栏。关键这一盘的性价比仅你平时这两颗多一些的价格就可以拥有一盘新星盘了。早晨起来啊，就先用这三个颜色画一个消肿定妆妆，先用这一颗低饱和的哑牛蓝给眼皮铺一个色，再把刷子立起来取粉，轻轻的带到下眼影，同时也给眼皮定个妆。这个颜色它打磨的非常的自然，很低调，对你抹和不抹的差异呢，塑造了一种又隐又无的消肿感。再用这一颗也是哑光的大咖妆，加深一下眼头和眼尾，它是这一种低饱和的哑光奶咖色，它的质地呢很软糯，还能轻易的牢牢扒在你的眼皮上，上眼很消肿，下眼影的眼尾呢也做一个呼应。重点来了，用无名指轻轻的沾取一下冷牛栏，点在眼皮中央，换一个小拇指点在眼头，再画一个半截段。然后找一把刀锋刷喷一点定妆喷雾，沾取不眠液勾勒眼线，这样做呢可以让眼线更持久也更自然。最后夹一下睫毛，刷一刷，顺便我把另外一只眼睛补上。最后呢，用他们家这个新款西瓜喷全脸定一下妆，这样整个妆面清透又有光泽，夏天也不用担心眼妆没过几个小时就花了，这样画完了就可以出门上班了。那网吧的社交爆闪小烟熏呢就更简单了，直接用这一颗虚净欢在眼尾铺色。它这个颜色呢，跟断货很久的这个钻石狗呢很相似。这个颜色呢做得更暖，闪片呢会比钻石狗更密集，像是水光版钻石狗，那也能单颗成妆，在眼皮随便一抹了就会很好看。再用冷牛栏，牛栏同款的爆闪碎妆，底色呢比牛栏浅，上眼更冰透啊，像是自带一层亮晶晶特效的滤镜，而且它叠加任何颜色呢都是绝美的。中间这个呢比单色牛栏多了一点纽扣，怎么用都不会心疼，点亮眼头前半段就够了。然后当这个不眠药，它就是复古又明艳的那种酒红底色加粉紫的碎状，加深眼窝的前后半段，最后再加深一下眼线，把睫毛辅助上的那些闪片刷掉，下眼影和睫毛都可以稍微加深一下。晚上呢追求一个越夜越美丽，所以我们也可以用定妆喷雾补一下。晚八贵气感最钻妆就完成了。Cool. 这一盘呢还有一颗负能量，是这种清透偏光的蜜桃色，不仅能单颗成妆，也能叠加任何风格的眼影去使用。就像一杯清爽解渴的蜜桃西柚冰沙，可盐可甜，海边音乐节必备。这一盘呢六个颜色，无论你怎么搭都好看。想要新手友好的话呢，就在这六个颜色里面任意选两个颜色，喜欢浓妆的就任意三个颜色。早八晚八，妆容都能轻松拿捏，关键它实在划算，两颗多一些的价格了就能买到六个色，还是全质地盘，更多搭配玩法等你来吧。